今日姐姐二二公结束，程丽莎遗憾淘汰。2月19日，程丽莎发长文和善美图回应，她表示遇见姐姐们时自己认识大部分姐姐，但她们大部分都不认识自己，所以自己在镜头前争分夺秒地说了我是郭晓东的太太程丽莎。程丽莎还透露初舞台自己谁都不敢看，日常训练撕掉了太太和家庭主妇的标签，发现没有借口了，唱跳不是自己的强项，再努力也达不到别人的裙边，自己没有了自信，剩下了崩溃。但在长文的最后，他还是鼓励了自己。随后郭晓东晒出程丽莎在节目中的美图，发文安慰老婆，他说道郭晓东的太太程丽莎你好，淘汰了没关系，赶紧回家做饭吧。评论区引发网友的一些争议，程丽莎本人也是现身回应，表示两口子的幽默好多人都没读懂，或许这就是他们夫妻俩的相处模式吧。